25年来最恐怖的摇晃。今天早上7:58摇起来的时候，您在哪里？震央所在的花莲灾情最惨，高楼层的大楼倾斜了，甚至还有大楼软脚，2楼变1楼。更严重的是，整个花莲连外北上的铁公路全部中断，也因此延误了救灾。再来看看台北盆地，盆地效应影响之下，台北101附近几十层楼高的吊臂，你看这个画面，被等红灯的民众众目睽睽之下给它拍下来。你看这个画面，这么重的一个悬臂的吊杆就这么摘下来。他们等红灯，他们目击了这一切，还好，要是绿灯放行过去，那还得了。而中和高架捷运发生了梁柱错位，一整天惊魂还没完。专家提醒我们，可能还有规模7的这个余震。专家提醒，注意台湾的西南角，从嘉义到台南，下一个能量释放的警戒区，我们还有多少要注意的？事实上，今天早上这样一个天摇地动的状况，也被认为说啊，从这个上一次921地震以来啊，台湾所经历过最大的一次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地震的一个情况。所以你可以看得到，您刚特别提到说，在花莲近海发生这个所谓的7.2的这个地震啊，导致到哇，好多地方都传出灾情啊。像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花莲的这个所谓天王星的这个大楼啊，事实上呢，有民众啊直接拍下它倒塌的瞬间。你看，原来在车子里面的民众赶快都逃出来，你知道吗？因为他们不知道，等一下下一个会不会旁边的换他的大楼给跑、给倒了。那结果呢？现在这一栋大楼啊，目前大概维持在60度到70度左右这样一个倾斜的状态。而且呢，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有这个民众受困在里面，你知道，到目前为止呢，至少说救出了22人左右，但是搜救呢，到目前为止其实都还在我们这个录影的时候都还在进行当中啊。这个现场15层楼高，结果就因为一楼腿软倒下来之后整个倾斜，我们希望一个一个要救出来，不要有人任何人员的伤亡。还没完哦，震央在花莲，花莲灾情最惨，还有一个软脚的是这一栋早午餐的这个楼房，这怎么回事啊？是，那这个是花莲，位在这个花莲北滨街啊，它是一个独栋的这样的一个建筑，但是因为它的一楼哦是在做这个所谓的早午餐啊，那结果大家就发现到说，你从这个画面再看过去的时候，你看到了，你现在看到的一楼其实是原来的2楼啊。它整个一楼全部被往下压了，有没有？那个招牌都全部都掉下来，所以那个时候大家都很担心，讲说哇，天哪，会不会有人埋在里面？而且你做早午餐，基本上那个时候可能有已经营业了，你知道吗？结果呢，后来啊，据说这个老板有在这个所谓社群软体上面啊报平安，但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就民众啊在第一时间赶快啊想着办法说，把里面的人啊先找出来啊。是，所以我们就看到在这一次的这个地震的灾害里面啊，包含到什么？以前啊，很多人都讲说花莲人需要一条安全回家的道路。因为只要每次一有地震啊或干嘛，就会引发路基的这个所谓崩塌，甚至这个山崩的情况。你在这一次看到了，这个是在清水隧道的这一块里面，居然大量的那个落石啊，从这个地方这个进来，结果造成了它在你可以看到在大清水的这个隧道的外面的这一段啊，基本上路基已经整个流失了。而且呢，当时在隧道北端的时候呢，还有什么你知道？还有落石直接砸下来的时候砸到车子啊，是。那结果呢？就按照目前这个媒体所掌握的讯息，是因为有砸到这个连接车，你刚刚看到那个整个驾驶座的部分被巨石这样砸下来的时候，那现在那个司机啊，疑似就是说可能已经在当场的时候就生命上面就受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威胁。而且不只是这样，你从这一张边坡的这个土石滑落的这个照片啊，你都可以再看得到是当时啊在台九线就是苏花公路这个崇德的这个路段里面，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这个整个扬尘起来，就是因为山崩吗？对，那其实就是因为大量的土石整个都滑落下，你知道那路那个你看离那么远的车子都不敢再往前走，因为那整个那个滑落，你可以看到那个已经好几层楼这样高的一个状况之下，那到底滑落了多少的这个巨石啊？所以呢，你看现在目前为止看来这一段的这个交通啊，应该啊都已经是中断了，包含到你知道吗？像花莲秀林乡啊，我们其实讲到花莲的时候都会觉得说哇，它的山势很漂亮啊，然后景色很优美，可是每一次地震的时候啊，它只要一造成这种所谓土石滑落，像这个所谓追路古道这里啊，也有3名的这个登山客啊，现在传出来讲说遭到落石砸中，那现在那个抢救人员啊，事实上也都想尽办法要把这些啊这个所谓的受伤或受困的人呢，在第一时间内赶快抢救出来。这个致命的小河，我不想做这个连结，但观众朋友，3年前的昨天4月2号，就是太鲁阁在那个隧道里面出事，大家翻不过去的那一夜，3年之后，居然在这么好山海水花莲发生了规模7.2的强震。你不要以为是震央所在的花莲，居然台北盆地今天早上晃得不得了，一侧震度5级，
怎么会这么严重？而且其实像我住的大楼啊，我是住在12楼啊，那个摇晃就非常非常严重，你知道？那你想想看，楼越高，可能摇晃的程度越强烈。就有民众拍下来，在双北里面啊，哎，原先啊，大家认为说我住这个大楼顶楼如果有游泳池，应该是很漂亮。结果没有想到地震一摇的时候，你有没有看到整个像瀑布一样，整片这样子滑下来？所以呢，哎，这很多人就觉得说，我天哪，这一次的这个地震的这个级数的这么大，会不会对台北的建筑物啊产生实质上的伤害？这就回到了是啊，其实在今天早上地震发生之后呢，我们包含到北捷啊，或者是我们像新北环状线这些啊，立刻呢就宣布说，哎，他们要这个列车要先停止。但是这个画面呢，哎，却让民众非常惊悚。哇，这个画面还蛮可怕的。我们往后退一下，在这个地方看得更清楚。这个就是一个整个高架的捷运，我们很少看到。你看。它已经分开了，已经错置了耶。是，那其实呢，民众拍下这个时候会觉得非常担心，因为我的轨道基本上它应该是每一段都接得非常的紧密嘛。是。结果呢，这求证于这个相关单位的时候，他们的说法是说呢，哎，在这一条环状线上面有一些啊是采用所谓的离心柱的这样的一个设置的方式。对。但是呢，他说还要再去查。可是我就讲，你到底哪些地方是用离心的设计？这个也可以。对啊，这个也都可以去查、啊。所以现在大家都很担忧，讲说，哇，天哪，我们比如说像这个所谓的捷运的部分。是双北的民众每天上下班的时候，经常会要去搭的啊。是，结果你知道吗？今天早上啊，开始陆陆续续啊，有一些这个暂停营运将近40分钟到60分钟的这样的状况。可是你看，大家摇晃成这个样子，那个问题如果没有赶快这个说明清楚的话，当然会让民众感到非常非常的害怕。今天有很多的朋友就在那个环状的高架的新北那个捷运到了一半，通通被赶下车。你们都好哩，家在大家平安无代志。你可以看到他们被请下车之后，赫然才发现原来。它是梁柱错位了，那真的是非常的危险。还没完，开车上路的也明显感受到桥上的摇晃。哎，其实我们平常有在开车都知道，就地震发生的当下，如果你在外面道路上面行驶的时候，通常很难感受到地震。但是你现在画面上面的时候，所有的车子赶快紧急刹车，你就知道啊，哎，那个当时摇晃的程度有左边那个游览车晃成那个样子。而且我们在讲的过程当中，这个画面是一直在播，我们并不是在 repeat 回放哦。对，所以你可以看到，在将近一分钟这样一个长期这个摇晃的过程，让所有人都非常害怕。但是呢，其实啊，我们要提醒大家，就你如果真正遇到啊这个地震的时候，你如果正在开车当中，尽量要避免紧急刹车这种事情。为什么？因为你一紧急刹车的时候，其实后方的其实不知道它应变的时间其实太少的时候，很有可能就会酿成车祸。所以交通单位也都提醒大家，就是说如果你今天遇到这种地震，你是很害怕的时候，先把你的车速放缓，然后把车辆啊往旁边去停靠，不要立刻踩这个刹车。对。但我就讲啊，其实你看哦，整个的这个所谓这个高架桥的部分不是这样晃动吗？我跟你讲，平面的部分也没有特别好啊。在新北新店安泰路这边呢，哎，居然发现到现那个已经有一个社区啊，它的地基整个突然哎被掏空，就像画面上面所看到，你看原先看到这边其实都应该是平面哎，结果现在连那个车子都掉到下面去了，你知道，总共有10台汽车啊，还有14辆的这个机车啊掉落下去。那现场当地的部分啊，其实是疏散了13个人，但问题是呢，这个地方的地基能不能再继续让大家住在那个？你看那个车子整个都埋在里面了，你知道，所以呢，大家现在就很担心，讲说，哎，我们有没有一些的地方啊，是这种所谓的地基已经开始晃动，而且不只是这样啊，像有些人会觉得说，那我到山上去啊，你知道在今天早上的时候，也有登山客，他们刚好在玉山登顶，哎，那还得了？今天晃成这样，他们还好吗？哎，其实很多人就觉得说应该是没什么事，因为中央山脉那么高，结果你在画面上面所看，他们抱着那个玉山的，你这登顶完了之后，上面不是应该如果有一个玉山标高多少，他们就抱着那个杯，你知道吗？你不看着身体在晃。对，是整个在晃哎，你想想看，连在玉山上面都晃成这个样子，而且那游客都一直喊说，哇，真的要吓死，真的要吓死。所以我就讲，大自然的力量哈，其实有时候真的发威起来的时候，会真的让人家非常非常震惊啊。今天知其然，要知所以然，我为大家邀请到是台师大地科系系主任陈慧萱主任。主任，你可不可以来跟我们讲一下，今天地震又在花莲？哇，大家一想到说花莲不意外，意外的是怎么这么剧烈的晃动？要不是晃到双北来，大家可能会觉得哦，又地震而已。没想到这次真的被晃到，全台湾都打了个寒战。今天震央所在给了我们什么样的一个警讯呢？1951年，撼动整个花东纵谷哈，很多断层段的1951的花莲、台东地震序列。那这个地震序列呢，在这个图上的位置其实就是空心的星号。那大家可以看到，空心的星号其实很多啊。那其实是因为1951年它在一个半月。
整个花东纵谷从花莲外海差不多是这个正央区域哈，它有三个规模7的地震发生，在两天内发生完之后，整一个半月内，其实在其他断层段，包含了池上断层段，然后玉里断层，还有一个台东没有出露地表的台东的构造线，它其实总共有12个地震，那有大于规模7的就有4个。所以老师，你的意思是说，今天地震它不会是一个单独的存在，今天地震完关门之后，后面大家可以太平过日子？没有，它诱发了12次的大小强震呢。是，就是因为大家都会问说，一个地震有没有周期？那事实上，一个地震如果对应到特定断层段，还有它的长跟宽，它的错动的话，那它确实应该有它的周期。但很不幸的，这个周期有时候会被拉长，有时候会被缩短。那什么样的状况它会被拉长或缩短呢？就是临近的地震发生了，然后就调整了整个周遭的应力的状态。所以我本来要等100年才发生，那你调整了我的门槛，我可能很快就达到这个破裂的门槛。现在要担心的是，在这次地震完之后，有没有可能触发了过去不活跃的断层段？是。那过去不活跃的断层段，如果大家从图上可以大概可以看到，其实大概就是在纵谷断层哈，比较北段的这边。对。对，它这边大概就是过去至少从2000年以来，它是相对来讲比较安静。是。可是也不代表其他区域啊，它有没有就是中等规模以上的地震，它会被触发。其实整个台湾只要这么大的规模发生了，其实余震的触发其实有可能在不同的断层系统。是。所以如果问题是西部的断层有没有可能被触发，当然是有可能。谢谢主任。今天还有一件我百思不得其解，任俊来告诉我们，你知道7:58我在干嘛？我跟我女儿躲到了那个餐桌下面，结果呢，撑到还在晃的时候，她手机响了，警报响了，那是余震，我的警报死不响，我就在想说，一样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甚至手机都已经告诉我，人家都发海啸警报了，哎，台北市民为什么我旁边那个小女生收到了警报，我却没收到警报？这件事情不是太诡异了吗？所以呢，这一次所谓的国家级的警报，理论上面来讲啊，应该在地震发生或者是呢发生之后，你要立刻要能够收到，对不对？可是呢，在这个所谓的7:58的时候，确实很多人没有收到，连我自己都没有收到。所以呢，大家现在就很好奇，讲说是不是它的系统宕机啊？就现在查起来，就发现到在双北等6个县市啊，其实它原先的实际的震度是达到4级以上。对啊。不过我们所谓的国家级警报啊，它其实前面要有一个前置的预判作业。也就是他在预判的过程当中，他认为说其实会达到4级以上，他的整个的警报才会发布出去。就后来发现到说，哎，可能是在设定上面原来预判啊，认为说他会在4级以下，导致这6个县市地方没有收到国家级的警报。或者有告被无名啊，可以啊，你居然没有警报，而且后来去问了一下那个气象署，给一个说法说，因为我们研判只有规模这个6.8，你就真正昏去啊，6.8好像只有哦。所以现在大家就必须要回来，就是检讨说这整个的系统里面啊，到底如果今天是这个所谓的警报的部分，你的灵敏跟你的设置的部分，你到底要如何去做？是。可是刚刚俊相也提到，其实在这一次台湾发生地震，哎，居然连日本、菲律宾啊，跟中国大陆都接连发布这个所谓的海啸警报，因为这个地壳的变动，而且我看到其实媒体的报道是讲说，他们甚至有侦测到有30公分左右的这个浪高的这个出现了，甚至连 BBC 啊也针对台湾地区啊做成这个所在台湾的这个地震啊做出相关的报道，而且你知道离我们最近的日本，我刚刚讲说，比如说冲绳啊、宫古这边，他们都有发布所谓的海啸的这样的一个警报。事实上呢，在日本的这个社群媒体上面，你会发现他的 Twitter 的趋势排行榜前20名几乎都被地震相关，而且你知道最多的这个关键字排行第一，台湾大丈夫，台湾台救不力这样，就是台湾没事没事，甚至还有这个日本的朋友，他讲说之前啊，这能登半岛的时候，那个出事情的时候，台湾也都捐钱啊。观众朋友，今天这一起强震，你看到很多在双北人口密集的所在，多少惊险的画面是由上班族塞在等红灯的路上拍下来的。台北101附近几十层楼高的建筑，那个吊臂直接坠下来，现场尖叫声四起。别忘了，全台湾36条断层带，台北脚下任何一条断层伸懒腰，几百万人吃不完兜着走啊！今天花莲大地震，全台都被震惊到了。是，但是花莲大地震之后，我要跟大家讲，除了花
连东部地区之外，中部、南部、北部都要严阵以待，整个西半部地区啊。因为我要跟大家讲一个恐怖的数据，来大家看一下子，导播来看一下这张照片，是，这是过去12次超过规模6以上的地震，包括这一次7.2，是，好，6以上地震12次是都在这里了，除了2017年2月11号。在高雄发生之外，后面11次全部都在花东，哇，全部都在花东，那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会不会北部、中部、南部能量蓄积已久，它也会发生大地震？好，不是空口无凭，各位，这张图是台湾地震科学资料中心调查研究出来的全台湾地震几率表，50年内发生地震几率，各位看，花莲。规模大概6.5%，一半机会是6.7%，7%31%，这都实现了。对，实现好，这个50/50/50都实现了。各位看南部，8.2/80，8.2/80都还没实现呢，这个多危险啊！是，好，最恐怖的这个台北，规模大概6.5的时候44%的几率，马老师44嘛，不高嘛。各位要知道三件事情，第一个，大台北地区这个盆地。盆地它摇起来特别恐怖。第二个，大台北超过700万人，全台湾2/3人在那边，如果摇6.5以上，那非常恐怖。第三个，大台北区土地异化的非常严重，所以如果在大台北发生规模6.5的44%的几率，那会天翻地覆的灾难。去年年初士林，正央在士林，老师当时第一时间告诉我们要盯着这件事情。台北变沼泽，真的噩梦会发生吗？我告诉你，地震三，台湾地震三个原因。第一个是什么？板块。对。第二个断层。是。第三个火山。火山。对，三个。好，花莲这一次就是板块运动造成的。我告诉各位，大台北地区两个恐怖的死亡线千万不能发生。哪两个？第一个，一个三角断层，整个横跨过。大台北地区三角断层，对，这第一个，第二个，在三角断层上面，就在上面啊，各位看这个地方，这是哪里？大屯山火山。如果这个三角断层一动，发生不要6.5了，6.4或6级以上的地方，那就不得了，台北是天摇地动，为什么？第一个，它是盆地，盆地效应，那一摇起来是不得了的，哇，一缸子水在里面晃，对，一缸水在里面晃，这是第一个原因。好。第二原因就是它本来是个湖，后来因为水断了之后，它慢慢沉淀成盆地。是，它如果一个6级地震，它会陷落，不是我讲的哦，是前气象局地震中心主任陈国昌讲的，它这一部地方会陷落下去，一陷落下去，台北市有一部分变成沼泽，都泡水了。对，都泡水了。是，好，你说马老师你不相信，我跟大家讲，你看这次花莲地震这么严重，对，台北市。除了花莲之外，受灾最重的居然是台北市，震度是5级。对，好，我跟大家讲，2002年331大地震，对，也是很接近3月31号大地震，那次它规模是6.8级，也是在花莲外海哦。然后台北震度跟这次一模一样，5级，它的释放能量只有9211/6，1/6，结果各位看一下。331大地震，台北市有多严重？是，你看台北市晃的是除了花莲之外，全台湾晃的最厉害的一个地方。其实你讲到这个，我噩梦又来了。331那一次我还在采访，对，台北101还没有盖好封顶，顶楼的那一根吊杆，啪就这样子插下来。他从你看，他从56楼，他盖到56楼，好可怕！从56楼大吊被吊下来，是，然后砸到汽车，我还记得出人命哎。砸了下面有汽车，一个白字直接砸到，所以你看，这是331，331为什么会出现这个问题？就是因为台北是盆地效应。是，去年1月、2月，士林、北投、天母都地震，震央就在那儿，震央在那，而且震度是二，规模2.4，那最大的一次是2014年，我告诉你，北投、天母这个居然有出现规模4.6。震度4，从来没这么大的地震过，所以三角断层千万不能动，大屯山千万不能动，大台北超过700万人，最危险的就要看
这两个定时炸弹绝对不能给我爆。好，我们今天听马老师讲到这个地方，台北盆地绝对不能掉以轻心。为什么？继续我为大家在节目当中，在我们线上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地震气候专家汪中和教授。汪教授在现场，教授您好。您说今天大家一起感受到了花莲强震双北震的七荤八素，你有两个忠告要告诉大家。第一个，你说强震只会越来越剧烈，为什么呢？气候暖化给我们带来的影响不只是极端的天气还平面的上升，它其实也让我们地壳火山地震的频率日渐增高。因为暖化让我们地球分分秒秒都在累积太能辐射到我们地表的能量，现在地壳已经把太阳辐射到地表的能量累积得非常的庞大，因此我们也可以看到暖化现在的确对我们全球的地震火山都带来影响。以地震来说，我们观测到从1973年一直到我们刚刚过去的2023年，我们全球规模7以上的强烈地震，它发生的次数其实一直不断的随着暖化能量的累积而持续的增高。以这张图来说，我们看到从1973年到1989年，平均每一年发生规模7以上的强烈地震大概是 11.8 个，从1990年到2008年期间已经升高到了 14.7 个，从2009年到我们刚刚过去的2023年，强烈地震已经提升到了每一年 16.2 个。这个很明显的一个提升的趋势告诉我们说，地壳能量不断的累积确实让全球发生强烈地震的风险还有它带来的影响越来越高，尤其是从2010、2011、2013、2015、2021，还有我们刚刚过去的2023年，我们全球发生规模7以上的强烈地震都达到了20次或者更高，这是过去没有观测到的现象。它警告我们说，气候暖化给我们带来的不只是大气、海洋、冰雪圈，同时也影响到了我们的地壳的岩石圈。对我们台湾来说，地震频率越来越高，它带来的风险当然也就越来越大。好，老师您告诉我们这个数字非常清楚哦，规模7以上的强震从 11.8 每年到 14.7 每年到 16.2 每年到20个每年，哇，这个趋势是非常明显在攀升的。回到台湾，台湾会发生什么事呢？以台湾长期的观测来说，我们每一个月因为板块的挤压，平均我们会发生有感地震次数，也就是规模大概在这个2以上的这些地震，平均一个月我们会经历55次，那这是我们的正常。当这个挤压的能量能够正常的疏解，我们发生大地震的这种几率就会降低。累积能量要抒发的时候，当这个有感地震抒发的不够，我们就会用规模6以上的强烈地震把它疏解出去。那在过去这段时间，我们可以看到甲仙地震、还有雾台地震、南投地震、美浓地震，以及2018年的花莲地震。那最近就是在2022年9月的池上玉里地震，那都是板块挤压，然后长期累积能量，最后我们用规模6以上的强烈地震把它的能量抒发出去。可是我们也可以看到图上面那个浅绿色的部分，就是从2018年9月一直到2024年3月，我们的地震活动的次数一直格外的偏低。纵然有了2022年的池上玉里地震的疏解，可是仍然还不够，因此这么累积的能量终于触发了我们在今年4月3号花莲所发生的规模7以上然后会造成强烈影响的这种可怕地震。我们认为说当台湾板块挤压的时候，不单是这个东部地区地震的风险很高，我们的西部地带更是需要格外的注意。红色的线条就是发生强烈地震，而且是规模7以上的，是非常的明显。那这种强烈的地震，我们可以看到在图上面它把它标示的有7个地方，其中有4个在我们的
花东地区。那现在花东地区在2022年跟今年都已经发生了强烈地震，因此它的风险基本上已经开始降低了。可是我们的西部还有三个地震会发生这个规模7以上，造成非常可怕破坏的这种危险地带，到目前为止它都还没有抒发它的地震，因此我们认为说这是要格外强烈的去防范的一个高风险地带。那地震是我们台湾没有办法去逃避的一个宿命，我们不需要害怕地震，但是我们一定要做好万全的准备，然后学习好面对地震的功课。五七报新闻从2018年开始，连续6年，谢谢大家的陪伴。我们已经累计了总计9亿人次的观看数了，非常感谢大家。重磅消息，刚打开拜托一下，我们快要突破100万的订阅，不敢冲一下，请大家老订就老卡，call更多人来帮我们按赞订阅，100万人的幸运儿会是你吗？请大家一定帮忙来订阅分享，然后我都会看哦。感谢您。